自有留爷处。德云社的班主郭德纲就是个很好的例子。前两天主流相声搞了个非遗相声大会，没有邀请郭德纲，在很多人看来就是为了让郭德纲没面子。可是11月3号郭德纲在微博上宣布自己收到央视六台的邀请，要参加一档节目，名为《非遗换新页》，再一次得到了官方的认可。大家好，我是郭德纲，凝聚中华国潮力量，弘扬非遗文化主张。11月4日晚8点档，锁定电影频道，潮起中国，非遗换新页，共赏非遗国潮盛典。从节目预告来看，节目以非遗和国潮有关，顾名思义，就是要让那些快要被遗忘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重新焕发光彩，让人们了解和喜欢。除了说相声的郭德纲，也有国乐大师方景龙，另外李玉刚现在也是中国歌剧舞剧院国家一级演员。阿朵老师不久前的行为艺术也是惊艳四座，火爆全网，所以这些嘉宾一起同框还是非常令人期待的。要知道以前这种节目都是主流相声演员的专利，根本轮不到德云社的人参加。可是这几年德云社的影响力太大了，尤其是在年轻观众里面几乎是尽人皆知，央视也深知这一点，所以才会选择邀请郭德纲参加。这下子轮到非遗相声大会尴尬了，因为人家德云社的相声那么火，你举办相声大会却不邀请人家，本来网友就说你没度量，如今人家央视六台邀请郭德纲，还正好也是宣传非遗，你自己不觉得尴尬吗？郭德纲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了，只要我有这个本事，到哪儿都能发光，得到官方的认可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也是郭德纲继金牌喜剧班之后再到登上央视的舞台，一直以来电影频道和央视还是有一些区别的，大家也习惯叫他六公主。此次非遗换新页邀请了这么多大咖加盟，也看得出来对于该节目的重视程度。对于德云社来说，赚的钱再多也不如官方的肯定重要。郭德纲和德云社被人骂了这么多年三俗，如今得到了央视的认可，也算是还给了德云社一个清白。其实明眼人都知道，如果不是郭德纲和德云社的横空出世，恐怕现在相声早就已经绝迹了。正所谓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，郭德纲如今得到官方的认可也是人心所向，众望所归。希望郭德纲和德云社能够得到公平的对待，相声演员应该用作品说话，而不是尔虞我诈，勾心斗角。不管怎样，我们还是期待央视这场直播能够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惊喜吧，也期待看到这些嘉宾精彩的表现。到底郭德纲、方景龙和李玉刚等会有怎样的火花，我们还是拭目以待吧。